观众朋友们好，欢迎大家来到本期的思想先驱报节目现场。今天呢，我们要为大家介绍一个我们经常会在新闻中看到的问题，就是美国的债务危机。有的观众朋友们可能会问呢，哎，之前我们一直听说的是中国的债务危机，但是殊不知美国现在也面临着债务困境。美国的债务危机和中国的债务危机啊还不太一样，中国我们更多的讲到的是地方政府的财政问题，而美国呢则是直接整个中央政府的财政预算可能会面临一个不可持续的高位的情况。现在美国政府的债务，美国国债达到了多少呢？其实已经突破了34万亿美元，而且还不断刷新之前的历史记录。不仅仅是经济专家，包括国会预算委员会这样的非党派的统计机构，都对美国的债务危机啊提出了预警的信号，认为政府必须要提出某一种解决方案，限制支出，并且增加政府的收入。如果债务情况进一步恶化，可能会产生什么样的后果呢？根据国会预算办公室的报告，到2030年，美国的强制性的支出还有净利息的支付就可能会超过当年政府的总收入，到时候就真的变成了一个不可持续的水平。对，有关于美国的债务问题啊，其实形成不是一天两天，用摩根大通专家的话说呀，就像温水煮青蛙这样的故事一样，哎，把青蛙放在沸水里面，它可能立即就逃出来了。但是如果你把青蛙放在冷水里，再不断的慢慢的加热这个冷水，在青蛙察觉到危险来临之前，可能已经为时太晚了。美国的债务危机也是在过去的几十年里啊，民主党和共和党其实是互相指责啊。共和党说是因为民主党过多的增加了开支，导致美国的债务危机不断恶化。民主党说是因为共和党不断的给富人减税，给大企业减税，导致美国的政府的收入不断的缩减，导致债务无法控制。但是其实呢，从历史数据上来看，很难说到底是民主党的错还是共和党的错。每一届政府在任期间，对于美国的整个的预算呢，基本都是进一步的恶化处理这样的一个情况。从政治上，这可能理解啊。我们说啊，一届总统当四年中，什么样的政策最能够获得选民的青睐呢？无非就是减税，或者呢就是发钱啊。因此呢，对于政治政府来说，他们似乎是有这样的一种动力，通过扩大开支的规模，通过减少税收来获取选民的选票。但是对于一个国家的财政健康来说呀，这还是相当危险的。那么有关于美国的国债危机到底会产生怎样的后果，我想先请何明先生来谈一谈。你认为如果真的美国发生了财政危机，发生了国债问题的总爆发，可能对于世界有什么样的影响？你问我这个问题啊，就好像老师在课堂里面问学生。我参加这个节目啊，主要是来听这个我们李奇博士的这个教导。不过对于国债的问题吧，我用最浅的语言来描述一下。比如说2030年是什么一个概念，2030年当这个国家的税收啊不足以支付国家的财政的时候，当这个你的 GDP 这种营收啊已经远远低于你国债的程度，那美国的很多的开支就可能没有了。比如说社会福利，这些老人啊靠社会福利生存的这些人就没钱了。辛辛苦苦工作了几十年，希望靠退休金生活的人就没有钱了。这就是危险啊。美国的这个国债在最开始设计的时候，绝对没有想到这样一个可能短期可以解决的问题变成了一个结构性的财政问题。什么叫短期解决？你比如说最开始发行这个国债，第一就是说很快就可以解决。比如说南北战争，对吧，它不可能人民打，南北战争增加了这个国债，对吧。但是问题不是仅仅是战争，是美国的国家的整个机器它建立在一个国债的一个基础之上。那刚才李奇博士讲了一条，就是民主党和共和党共同指责的一个问题，即使这个里面反映了什么，成也萧何，败也萧何。美国有伟大的这种民主选举的机制，人们有投票的这个权利，但是不知道这些政客们为了让你投票，你所付出的这个代价是什么呢？你所付出的代价就是让他们放纵的滥用
这个国诈，拉赢这个国家的这个机制。因为无论是降税，从来没有经济学家最终证明降税能够促进啊这个经济的发展，也同时没有一个证明滥用这个啊这个社会福利的机制会使人们的生活会长期得到保障。那么这些最基本的东西啊都是我们今天在面临这个问题来试图要讨论的一个问题。为什么习近平提出来说啊中国不要走向一个纯粹的福利社会？为什么美国的国债在我看起来跟中国的所谓的债务比较，如果用最浅显的话来讲，如果啊这个中国的国债经过了几年有可能会消化的话，而美国的国债没有几个学者告诉我说哎过了几年就可以解决，我的解释对吗？何斌先生的解释是从宏观的层面来分析整个这个国债如果是出现问题可能会对一个国家经济产生影响啊。但是我们今天呢就谈得更具体一些，到底国债是一个什么东西，到底国债增加到一定的规模会对经济产生什么样的影响。简单而言，现在我们谈到美国的国债，准确而言叫做联邦债务，这个和中国的我们叫做总债务是有区别的。对，中国的中央政府债务实际上只有 GDP 的70%几啊，这个数字是在整个国际范围内呢与美国、日本、新加坡这样的国家相比都不算多。美国更多的债务头呢，我说70%几，中国就是中国的债务，我们说的是联邦债务，就是同样我们得就是说，因为债务有各种，有企业债，有个人债，有地方政府债，有这个中央政府债，我们就说联邦这一部分啊。那美国的联邦债务呢，主要包括就是政府为了支付各种各样的支出而向外借款的总额，向市场借款，这是一个比较直观的理解。那么这些债务呢，一般是票据或者是国债啊，一般呢是超过10年期的美国政府的固定利息的一种证券，这是从概念上来定义什么叫做美国的国债啊，简单而言。那么美国的国债的水平高，但是在整个全世界范围内并不是最高的，因此就说这个债务的水平本身啊并不是这一次敲响警钟的关键。关键是什么呢？就是它这个增加的速度实在是脱轨了。对，在80年代的时候啊，整个的债务水平开始增加了，96年的时候首次是超过了10万亿美元，到了2008年的时候是14万亿美元，2011年的时候是20万亿美元，结果10年过后现在是34万亿美元。对，整个这个数字呀是直线的上升。2023年9月份，是33万亿。对，现在是突破了34亿。对，34万亿。对，那我们说啊，一个国家如果是债务不断的增加，那可能产生什么样的后果呢？如果从经济理论上来讲，首先就是减少企业投资，因为呢我们叫做政府的借贷是挤压掉了企业的借贷，导致投资出现疲弱，那么这呢是不利于一个国家经济发展的。现在呀，美国的联邦政府的债务已经是二战以来的最高水平了，已经达到了 GDP 的123%。那我们说联邦债务或者说中央政府的债务，中国呢还不到80%。从这个角度而言啊，美国政府是更大的债主，因此我们看到有一些中国的啊这个这样的一些文章啊，在批评美国的时候经常会举用联邦债务。中国的债务和这个美国的债务的结构是不一样的，中国更多是地方政府这一部分债务所导致的问题。那我们关注中国问题比较多了，今天就不再详细讲了。当然了，整个的美国人对于美国的国债这个不可持续性其实是没有直观的理解的，但是大家有时候看新闻的时候啊，会发现美国财政的一些问题。比如今年啊，评级机构惠誉8月的时候把美国的债务评级从 3A 下调至 AA+， 很多美国人觉得怎么突然美国被降级了，是不是美国的信誉出了问题呀？但是啊，尽管整个美国的债务啊，大家认为叫做不可持续，不可能永远这样高速的增长，但是啊，大家也普遍分析认为美国啊在未来几年就爆发全面的财政危机，这恐怕也是危言耸听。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我们说债务水平这个数字啊，很多的发达经济体，很多的新兴国家债务水平本身啊，那么和美国相比呢是在同一个数量级，或者呢是至少相差不远。市场当然会关注美国整体的债务水平，但是更关注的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说这个债务的增速。现在随着医疗保健还有其他的福利项目迅速的增长，未来的债务看不到会减缓的趋势，一直这样下去，那这对于美国来说就是十分危险的了。
那如果我们看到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啊，他们对于各国的主权债务的统计，我们就发现呢，历史上其实非常少的出现货币发行国出现主权债务危机的情况。这呢也是美国一个独特的优势，因为美国大部分的债务是以美元计价的啊。那么换句话说呢，如果真的是出现可支付的难题了，那美国只要多印钱，理论上来讲啊，就是可以暂时渡过难关的。因此，美国国债出现技术性的违约，实际上是可能性非常小的事情。但是可能性小也不是说不可能。那比如说去年秋天的时候，我们还记得英镑短短几周内贬值超过10%，其实就是一次小型的主权债务危机。当时整个七国集团的货币都出现了前所未有的波动。那么除了英国这一次啊举世瞩目的丑闻之外啊，在20年代的时候，当时是一战之后的法国，曾经呢也是陷入了一场财政灾难。当时啊，法国由于战后啊整个财政十分紧缺，所以呀、就进行了一系列我们叫做通胀化处理或者叫货币化债务的处理，法郎呢是相对美元直接贬值了80%。那么这样的例子啊，虽然是比较极端的例子，但是也告诉我们一个道理，就是什么呢？财政危机造成的重压，最后会在货币上体现，而货币啊，对于整个的投资组合十分重要。你的货币在国际市场中又有一样的一个传染性，或者叫做连带性，可能对于整个的全球市场造成更大的我们叫做流行病式的影响。因此啊，投资专家在讲到美国的国债危机的时候，对于投资者经常提出的一个建议是什么呢？就是要在投资组合中增加实物资产的配置，以免货币化的债务危机导致资产的侵蚀。这个话题啊，我们稍后再讲。今天呢，我们主要为大家介绍的是摩根大通有关于美国债务问题的相关的分析报告。之前我们已经介绍了，在去年6月啊，美国的这个国会预算办公室是一个非党派的这样的一个机构，是向整个市场敲响了警钟。美国政府的大债务啊，在2030年之前就可能会达到 GDP 将近120%的历史最高水平。到2030年的时候，全数的联邦收入可能已经不够提供政府的强制性支出以及这个债务的利息支付。什么叫做强制性支出呢？就是美国政府在契约里面必须支付的失业保险 Medicare、Medicaid 以及失业保险、退伍军人福利这样的强制性的开支项目。那么怎么办？如果当时联邦政府一条路继续举债，把债务继续扩大来支付，旧债换新债来支付这一部分项目，还有啊，就是我们必须要节约开支了。那这些非强制性的开支包括哪一些部分呢？包括国防，包括基础设施建设，包括司法和基本的政府职能，这些如果都没有资金可用了，那美国的基础设施可能就要更差了，美国的这个政府的效率可能就更低了，因为人更少了，美国的国防甚至可能会出现这样的缺口，这个后果呀可以说是不堪想象的。那么 CBO 国会预算办公室还提出了一组让人觉得非常触目惊心的数据啊，就是每一个美国家庭现在平均所承担的美国总债务是多少？何明先生。啊，100万，这个数字呀是不可想象的，因为每个美国家庭的平均的净值只有不到20万美元，相当于每一个美国的家庭现在都处在破产的边缘，不是因为他们自己的财政选择，而是因为美国政府背负了太多的债务啊。那么我们说这个 CBO 对于美国的债务问题提出预警，其实这根本就不是第一次。在十几年前，2009年的时候，美国的这个国会预算办公室就曾经提出，美国的医疗保健等等的支出可能会导致美国的债务处于一个不可持续的阶段。但是10年过后，美国的债务仍然是在以更不可持续的趋势向下发展。那么美国一旦真的出现了债务危机，会出现怎样的场景呢？我们看到啊，每年美国都有一个小规模的债务危机，在国会已为预算债务上限预算问题争论不休，导致政府关门啊，关门了以后呢又开门，两党又达成合作协议而告终。每一年呢，市场都会因为这个问题呀，对于美国的政治更多的失望，对于决策者能够解决财政问题的信心大大的降低。如果美国出现了全面的债务危机，而不是每年那个预算政府关门的小危机，可能会出现怎样的问题？首先就是对于整个全球的投资者而言，对于美国的国债需求可能会出现急剧的下降，因为美国的这个债务不再是有信誉担保的债务。
美国的财政部可能不得不做一件事情，就是请美国的央行放弃通胀目标，直接提供资金来填补赤字，就是我们说把赤字货币化的一种方式。那么对于像美国这样的国家，正如我们刚才所言，它的主要的主权债务是以本币发行的，出现这种情况可能会非常的小。以此类推，日本的主权债务相对于 GDP 的比例是多少？超过200%，那比美国高多了。但是日本啊，现在没有发生债务危机，大家也不认为日本会发生债务危机，就是因为日本的大多数的我们叫做主权债务是以日元来计价的，始终可以印刷本国的货币来支付债务。但是美国有可能会进入所谓半违约的状态。什么叫半违约的状态呢？就是政府没有钱了，不得不向央行借款来支付公共支出。这样一来可能导致的后果是什么呢？通货膨胀，美元大幅贬值，让美国人的家庭财富进一步的缩水。这一点啊，恐怕是没有办法接受的。但我们看到目前啊，美联储是一直在缩减资产负债表的规模，遏制高通货膨胀。在这样的一个背景下，如果美国再次出现了债务的问题，就让美联储十分的焦头烂额了，因为它两方面的政策需求是相反的，到底顾哪个不顾哪个，就可能会出现失此及彼的状态。美国有一个非常完善的民主制度，理论上来讲啊，在这样的民主制度下，是应该能就这样关系国计民生的重大问题达成某一种中立和妥协的。国家财政应该是能够在两党的共同商议下，在聪明人和专业人士的介入下，进入一种可持续的发展轨道。但是为什么现在美国的国内政治却解决不了美国的重大的债务问题呢？首先就是两党都坚决反对大规模削减一些支出计划，那比如说共和党这一边更强调的是国防的开支是不能减少的，民主党这一边更强调的是失业津贴、福利津贴是不能减少的。因此啊，谁想扣掉老百姓本来应该得到的钱，谁都会成为最不受欢迎的政党。那么我们说在过去几年啊，其实美国政府的支出问题是出现了更加啊，我们就说更加极端飙升的情况，特别是疫情期间。那理论上来讲呢，在未来十年之内啊，这样的一个预算支出呢，可能会回落到某一种比较正常的历史水平。因此啊，开支继续猛增暴涨，这个危险目前看起来还是比较低的。税收，美国的税收啊，相对于美国的历史来说，现在是处于比较低的状态。相对于其他的富裕国家，税收占到 GDP 的份额比是非常低的。但是未来十年，美国是不是可能会提高税收来与 OECD 的国家持平呢？也不容易。为什么？因为美国人已经习惯了美国这样的税率，你突然提出增税，那么很多人是不愿意的，不愿意可能就不投票给你这个政党，那么这对于很多政治家来说都是不能承受的啊。哎，那我就要请问和平先生了，这个节约开支好像也不现实，增加税收也不现实，为什么美国这个最好的民主制度反而在面临最大的问题的时候却成为了某一种障碍？你认为美国现在有没有在现行的框架内解决这个问题的可行之路？如果你了解一下美国的这个行政运作啊，你就会知道我们在中国啊看到的是以前知道的是官僚体系对经济发展的一种非常大的一个制约。但是我们当时认为美国是会有一个高效的中立的这样一个运作系统，那么这是一个叫西方文官系统啊，是我们当时学习西方先进化的一个很重要的来源。但是当你到了这个美国之后，你就发现一个问题，美国的这种官僚的城市的运作啊，它是保持了中立性，保持了这种受中国的等意识形态的影响，但是这种效率之低，甚至低到就是说这些几乎所有的部门很难有真正的创新，很难有根据形势所发生变化的一种不变冲，因为它已经固化了，固化了这个体制，造成就是说你绝对不能出错作为你最起码的这个前提，你如果出错的话，有一套成熟的追究责任，这就造成整个的体系是为了不出错而运转的。那么实际上呢，在这个过程中间，它变得越来越老化，越来越没有生命的活力。那我到这个台湾啊，到新加坡啊，或者在香港，你就感觉到这些地方的效率是怎么来的？
这些地方的效率就是它的官僚体系里面的运作啊，非常的灵活啊，非常的进行调整，而且它真实的受这个舆论的压力啊，是很立即存在的。比如说像台湾，像美国，你几乎就看不到一个媒体会攻击整个的官僚体系，因为它没办法攻击。谁都知道他没有改变的可能性，这就造成了这种成本效率越来越高，越来越高。所以文官系统出现的问题，在我看起来是这个国家现在运作的最大的问题之一。哎，和平先生，你所分析的这一切还的确是，现在很多市场专家都认为啊，靠美国政府本身解决问题已经不可能了，但这个问题不是没有解的，靠什么？靠技术进步。这是摩根大通这一篇报告中所提出的一个观点。因为我们说啊，说一个国家的这个债务是不是能够持续，不是看债务水平多高，而是看债务的增长速度相对于 GDP 的增长速度。如果我们叫 R， 就是新发行债的利率是低于经济的结构性增长率，叫 G， 如果 R 小于 G， 那么主权债务和 GDP 之比啊就不会上升到失控的水平。换句话说，一个国家如果保持足够的经济效率的增长，那么它即使是增加债务，那这些债务呢不会导致失控。一旦经济增速慢于经济增速过慢于债务水平的增长，那么债务呢可能会要大于你这个经济发展的效率的水平，这就是比较危险了。因此啊，摩根大通特别指出，关键是看一个领域的发展是什么，人工智能。为什么？美国经济政府开支最大的一块就是医疗保健的开支，占到整个开支的20%左右。因此啊，有一位经济学家曾经开玩笑说，美国政府就是一个有一支军队的巨大的养老资金啊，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有人工智能，第一方面呢是医疗保健的创新，新的医疗技术的出现可能会大大减少现在整个美国医疗系统的这样的一个成本。另外呢，通过人工智能以及更精确的对于医疗需求的这样的一种理解和预算，可能也会大大减少政府现在在 Medicaid 和 Medicare 上面的支出。同时，人工智能对于整个经济结构性增长率的提升，可能也是美国走出现在危机的关键。因此啊，摩根大通特别把人工智能的发展看成是走出债务危机的一个关键。那我们也期待美国的这些聪明的科学家能够更多的把人工智能用在跟政府决策相关的领域。但是啊，我们说啊，这个人工智能发展啊，怎么样应用到医疗中？这毕竟啊，与普通的投资者还有一段的距离。当然，人工智能领域的投资者啊，现在也是抓住了这样的机会和契机。对于普通的投资人来说，面对美国美元贬值，美国国债可能会出现某一种危机，你最安全的做法是什么呢？摩根大通也提出了一点建议。我们说啊，在投资组合中更好的方式是要增加不动产，因为啊，美元贬值的时候往往不动产的表现都比较好。那如果美国的经济增长没有能够协助政府摆脱债务困境的话，增加不动产可能是一个比较好的这样的一个对冲选项。摩根大通也特别提出，投资者可以选择加仓黄金。那我们看到在过去两年啊，在实际利率不断走高的情况下，全球央行积极买入黄金仍然是非常稳健的避险的特质，现在仍然是没有受到侵蚀。而今年我们在看到出现一些区域性的银行危机和债务上限危机的时候呢，金价都出现了大幅的上涨。因此对于普通的投资者而言，这两点建议由摩根大通报告指出，我们也特别与您分享。今天呢，我们简单介绍了美国政府的债务问题的形成，可能会导致的危险，以及美国的债务问题与中国债务问题的不同，美国的债务水平在全世界范围内到底处于一个怎样的地位。同时啊，我们也提出了一些可行的美国避免债务危机的方案，希望今天我们的介绍对大家有帮助。以上就是本期思想先驱报的全部内容，下期我们再会。谢谢。万事不求人，私人助理、私人顾问时代来临了。六度万事，万事相助，超强博士群不断奉献专项服务，信息、财经、健康、文娱、教育、旅游、消费、科技、美食，让您的生活品质全线升级。六度世界，现在体验，请去www.6度.world。限时免费期间，全体注册网友免费使用付费版的高级功能如下：支持论坛搜索，免费画图。第一步，点击右上角最左边的机器人符号开始对话，像图片中红框中的那样。第二步，如图选择六度万事，
我们未来将推出更多的 AI 供大家选择，然后就可以与六博士悄悄畅谈了，还支持论坛内部信息搜索哦。您还可以让六博士做你的助手，帮你绘制漂亮图片。最后可以点击添加，添加好友进来，一起与六博士工作，一起来3w.6度.world 尝试吧。